案例为确保提供健康防疫的安心环境。运所工作人员每日上班前会自行测量记录体温，一旦有发烧之症状，一律比照政府防疫措施，要求员工自主居家防疫。运所每日开门营业前会全面消毒院内环境，并且每小时加强消毒各扇门的把手与易碰触的桌面等位置。院内人员皆佩戴口罩与护目镜，提供给顾客最安心的服务。客人报到时先行测量体温及消毒双手动作，询问近期旅游史，并提供客户专用防护面罩，给客人多一层防护。顾客等待区，院内采用芬兰式距离座位，每位顾客间隔1公尺的礼貌安全距离。若有需敷麻药之课程，客户敷上麻药后，并佩戴上专用防护面罩，安心等待。咨询室部分皆为独立空间，每位医师除口罩与护目镜外，会先进行手部消毒动作，再戴上手套，才会与顾客进行看诊咨询动作。在有防护罩的状态下，客户可安心拿下口罩，仔细咨询皮肤状况。院内员工与美容师服务客人前，一定会确实洗手，并安排客户在独立式的环境下进行操作。美容师触碰顾客前，一定会再次消毒双手，才会为顾客做服务。艾尔利照顾好您的健康，给您干净、安全、舒适、安心的环境，让您放心变美变漂亮。